My baby does the hanky panky.这么好的兴致来跳阿狗狗呢？怀旧吗？啊，怀旧，那就对了。那我今天就要跟你跟观众朋友来介绍七十年代风魔东南亚的阿狗狗公主组合凌云跟樱花。好，那我先请你坐下来好不好？那樱花在十七岁出道，她走鬼马路线。他在舞台上异常的活泼乱跳，就像我们的珍珠。他说一天他看到凌云哦，他就发现凌云的表演方式和他非常的接近，歌路也是一样。然后呢，他们就在后台闲聊，那他们两个都对这首歌《新桃花江》非常有兴趣，就一起哼唱起来。樱花透露，这首歌原本是他和另外一位男歌手合唱，他当然是唱女生的部分啦。可是又想，嘿，来一个突破，好不好？就是两位女生的组合。他就在想，啊，那不如让凌云唱女生，他就当然是唱男生啦。哪里知道，他们一上了火台，就擦出了火花，就非常的有默契。加上两人都很会跳阿哥哥，因此在台上配合得非常好，台下观众也给热烈的掌声，立刻使这首歌《新桃花江》成为两个人的经典歌曲，然后这首歌大卖，使到两个人都一窜而红。现在就让我们一起来听这首歌《新桃花江》。桃花江是美人茶，那桃花颜色好，要比不上美的人。
我文化，谁最重要？自问是啊，你立刻中了力，我成了心，我舍了命，爱我动了情。哈哈，我在那右边中，你在那左边心，我在那前面心，你在那后面跟。我看你准是爱了我，你准是动了情。我也不知道，那我也不明了，我一看见你灵魂天上飘，爱情火焰烧，我全身又坏了。桃花江是美人草，怎么啦？我不是美人一眼爱上了。桃花江是美人草，因为你是那美人啊，我才爱上了。